别成天整啥人参鹿茸保温杯里泡枸杞了。如果你现在状态不太好，花几万块钱买这些保健品，还不如试试抽空出来钓钓鱼。《黄帝内经》中说，人应与土地之气相融，顺应四时的规律，从而获得天地万物滋养。天地之间的自然能量远超一切，这也是中医养生学的核心思想之一。钓鱼既能够亲近大自然，汲取到自然能量，还能调整心态，舒缓压力。所以别老把简单的事情复杂化，想要心情身体全都好，只需要出来钓钓鱼。今天你钓鱼了吗？